弟兄姐妹，你离开这栋建筑物，你回到自己的生活当中的时候，个人以体贴神的心意活出来，将信仰生活化，那才是重点。我们的主耶稣也不喜欢说我们在生活上不体贴神的心意，礼拜天跑来教会我唱着主耶稣我爱你这样的诗歌，我老耶，你会不会开车哦？不会开，不要出来开啦，回家开啦，我老耶。你会不会走直线哦？连直线都不会走，回家啦！在那边开车做什么？